今晚有八位参赛者进行比赛，当中只有一位可以拎走今晚的最高奖金，其他人会一毫子奖金都没有，陆续成为 The Weakest Link。今日的三位参赛者，他们大家都是来自跑栏里面的玩家，他们每个人都有机会可以个人拿到今日到最高奖金10万个 TR。 他们虽然互不相识，但都要互相合作来争取我们最高的奖金，而每一回合里面他们都要投票来选出一位参赛者要离开，而他也是空手而回。一起来看看今日哪三位参赛者。第一位参赛者初学者01，简称01。第二位参赛者大小姐。第三位参赛者李系星星王，简称杰。欢迎三位参赛者嘅，而家先讲下游戏规则。每一回合你哋要答到足够问题，而喺时限里边而达到我哋最高嘅最金额10000个 TR。你哋虽然只系得三个人，但系你最快嘅方法就系连续答啱到八条问题。当你们答错问题的时候，所有的奖金就会由零开始计算过，而在问题之前你们叫出 bank， 所有奖金就会被储存，也就可以带到下一个回合。请紧的只有在 bank 里面的奖金才可以被带到下一个回合继续去累积。第一个回合比赛时间为2分30秒，我会发问问题，当中以你们第一个位置的参赛者，即是由你初学者01开始回答第一条问题的。明白的话，我哋即刻玩 The Week Six。第一条问题由100TR开始，开始计时。一地理题，以下边一个为泰国嘅首都，曼谷定康城？正确。大小姐时事题 ，Michael Jackson 就死咗啦，但系佢系死于咩病嘅咧？正确。结时事题，澳门系喺几多年正式回归中国？1999年。正确。另一历史题，香港界限街以北嘅地方，总共被英国租借咗几多年？正确。大小姐，请问十里洋场曾经嚟形容中国边一座城市嘅繁华同富裕？是上海定是香港？正确。结历史题，以下为哪一年为美国是发射首部的太空穿梭机哥伦比亚号？1981定1981？1981。正确。一地理题，世界上最大的瀑布尼亚加拉大瀑布位于哪一个国家？我接受。大小姐，人物题，跟电视剧《巾帼枭雄》柴狗一个，系由 TVB 边一个演员饰演？正确。Band。 结。你哋成功达到并且 band 到我哋最高奖金10000个 TR， 而嚟紧只系得翻1分30秒嘅回合，只系得两个人可以喺度继续比赛，谂清楚究竟要勾走边个啦。好啦，是时候要来想下，究竟你认为哪一个是 The Weakest Link？ 这个回合的 Strongest Link 是01，去答啱晒所有问题。Weakest Link 是大小姐，哪个会首先被人抽出稿？好啦，投票时间到啦，而家是时候看看你哋认为哪一个是 The Weakest Link。大小姐，好啦，01正话都表现不错喎。好啦，我想问下啦，点解你要投票嚟投嚟抽啊，大小姐啊？哦，打针问题比较少，所以留翻佢走。OK， 我都明嘅。好啦，
緊傑，點解又要摟阿大小姐走啊？因為佢聽唔到啲問題，所以摟佢。因為佢聽唔到啲問題，所以摟佢。OK。大小姐，你都冇嘢好講啦，有兩票，you are the weakest thing. Goodbye。